这种 AI 搞笑的视频是怎么生成的？是不是觉得制作特别的难？其实特别的简单，只要用到这款 AI 工具，就能制作这种的视频，最长时间有2分钟。工具操作也是非常简单，上传素材，输入一段话，就能生成视频。话语描述的越离谱，视频越搞笑。不管你有多么海马星空，这个工具都可以搞定。这个玩法知道的人也是很少，流量更是大。工具都准备好了，留言工具箱，小助理一一安排。